哎，奇怪，怎么有三个懒战士福特呢？哇哦！哈哈，武王教室，只要你找到正确的懒战士，就能得到好玩的玩具哦。哦，是吗？那让我来试试看。嘿嘿，攻击错误，武王教室，你还有两次机会。哎呀，到底哪个才是真的呢？啊，我知道了，这次肯定是真正的蓝战士。哦，还不错，攻击正确。哇哦，这个是托宝战士和豹游侠的玩具，那我赶快拆开看看。冲冲冲，托宝战士守护世界不退后。当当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呢就是银河侦探托宝战士中的核爆游侠。哇，是可以从载具模式变形机甲模式的哦。哇哦，不错呀。背面呢就是变形前后的样子。哇，是一个超帅气的机甲，那我们赶快把它们拆开看一看吧。 Let's go。 当当，快看这个机甲。哇，这也太霸气了吧，全身呢都是黑色的。这个呢就是核爆游侠的机甲模式了。哇哦，而且它的胸甲好像是一只牛。那现在我们开始变形啦。第一步呢就先把它十分霸气的胸甲拆除，继续把它的手臂合并，旋转它腿部，合并他的车头，守护世界不退后。冲冲冲，托宝战士一起携手去战斗。当当，变形完成了。哇，是一辆十分炫酷的重型卡车，它的车身呢都是黑色的，而且还有六个轮子哦。哇哦，不错呀。那我们继续把它变形机甲模式吧。最后一步啦，再把它的胸甲装上。为护和平绝不放手，我们齐心协力，耶耶，我们穿越狂风，耶。当当，机甲模式变形完成啦。哇，现在呢又变回了帅气的机甲模式了。好啦，小伙伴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先到这里啦，下期我们还会有超多好玩的玩具，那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